It's 200k, 0.2 million subscribers. 他们都不知道你已经开始了、oh. 他们一直在阻挡你讲这些东西。哦、oh, come on. 他们真的没有听出来说 你是在正式的。不是我正式的、啊。所有工作人员都一直走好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不是我已经开始了。他们这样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哎、欸，奇怪，怎么还不停止干话？不是我已经开始，没有我在讲干话啊。你们全部班都不用来了。撞到老板的玻璃，你这样怎么撞翻？奇怪、欸。好，这是我们的新伙伴，因为这是我们新的剪片师，他的小龟，小乌龟。我们会被黄标。这是你，我可不知道你。我敲他的头。好的，那我们今天又来到一个要跟大家互动的时刻，因为很久没有去校园见见大家了， yeah. 非常想念你们。到底上一次订阅完了之后，你们有没有认真的看我们的影片？今天就会知道答案了。我们今天再踹一次、哦、我们今天再抽一间学校。对，那上一次因为已经抽过国北交大了，所以我们不会再抽那间。是，我们就直接抽别的学校。所以你们等着瞧，我们现在要过去了。可是今天企划特别不一样，二十万了，我们总要更贴近彼此的心，是怎么样？你说说说。你待会问六个问题，如果通通答对的朋友呢，就可以跟我们一起去吃饭。只要问题答对的人，我们就希望可以请他吃晚餐。然后呢，总共有六个问题，如果六个问题全部都答对，那就六个同学都一起去吃晚餐。所以一个人问一个问题。Yes。OK。不要说不。啊啊！你最想要抽到哪一件啊？知道啊，都可以啦。好了。耶、yeah! ！我就想抽到师大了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师大离我们很近。Yeah. 好的，那就是师大同学，我们待会见喽。待会见。现在我们已经抵达师大了， yes. 离我们公司其实算蛮近的，所以非常开心抽到这个学校。对我们来讲是一个非常有效率的拍摄机场， yeah, 而且是一个全台湾首屈一指的学校。不过现在快下雨了，雨是不能阻挡我们的信心。没错，你觉得你在室内？你觉得今天会有学生愿意跟我们吃饭吗？希望会有。我其实很怕没有人要跟我们吃饭，你知道吗？就想说不要脸。说的也是哦，不要往自己脸上贴金。我们至少要两个人陪我们吃饭，对，好不好？好、啊。今天的目标有两个，我们就算是很成功了。Yeah. 好的，那就赶快进去跟师大的同学会会面吧。Go.今天问这些问题，结果都没有人答对，那怎么办？就没人跟我吃饭、欸、其实我也蛮担心，因为我觉得二十万订阅我设的问题很难。我觉得蛮难的。好，但是其实坦白讲，二十万订阅就是想要跟大家做一个互动，然后非常感谢大家支持我们，让我们可以走到这个订阅数，真的很不容易。所以呢，我觉得不然这样，我们改一下，我自己没信心，我们改一下规则，就是不管有没有答对，只要他晚上有空，我们就请他吃饭。有、我们就一起吃饭。啊，就这样说定了。OK， 走吧。所以你们是师大音乐系学生。OK， 那我们现在就来开始问问题喽。好，就这样子，这么开心，马上还没走到系馆就遇到两位，那就太好了。那问题拿出来，跟我们平台有关的影片的问题。那要做好心理准备。可能会答错哦，还是想要跟我们拍照？请问我们的点阅率最高的影片是下列其中哪一部影片？有选择题，不要紧张。第一个是姜老师挑战二十分钟弹好《红莲花》，二是1000万与80万钢琴的差别。我猜第一。Yeah, this is a 陷阱题，你答错了。好，没关系，其实是 A， 姜老师挑战二十分钟练好《红莲花》。对，这个影片目前已经快要100万，还有99万的附近吧。哦耶！请问以下是哪一个我没有弹过的 ？A. 天气之子 ，B. 超级玛丽 ，C. 精灵宝可梦 ，D. 交响情人梦。我只知道其中一个答案，绝对不是，应该是 C 吗？恭喜你答对了，你答对了，你答对了。那你能不能跟我们一起去吃晚餐，可以吗？不行，不好意思。他不行，跟我们去吃晚餐。好的，希望我们今天不要挂鸭蛋。好的，感谢你们。前面有一坨人，你也可以问问看。我们直接问他们问题。好啊。来，走。哎，你看你现在来一下。直接问他说，你知道我是谁吗？好啊。神经。
你是不是跟我对到眼了？他说没有，你骗谁啊？我已经把他锁在这个角落，你知道吗？请问一下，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我六七江老师，不是，我是张老师，开玩笑的，我是江老师。请问你有看过笑哈哈的影片吗？这真的是一个非常悲伤的故事。那他怎么知道我是江老师？这个我看过了。今天你有看过笑哈哈的影片吗？没有，没有，全部都看。哇，这个超难，这个超难，这个超难。请问你 Eric 的粉丝叫做希拉，请问你知道原因是什么吗？不知道。请问你什么乐器啊？我不是音乐系的。紫色同学，这有点难，真的假的？这个第四题的题目叫做：江老师除了被誉为视谱女王，还有另外一个称号是什么 ？A. 钢琴仙女 ，B. 和牛女王 ，C. 和牛仙女 ，D. 钢琴皇后。A 火族吗？他人真的很好哎、欸，他就是觉得我是钢琴仙女，但是你都打错了，没错，对吗？所以是跟和牛有关吗？对，你看他们是不是猫取一些奇怪 ？B 哦，对，和牛女王。请问你今天晚上有空吗？我全没有什么空。你看，我被拒绝他们不行、欸。我其实很想，但反正我也打错了嘛。反正你也没空。对。好，请问你有订阅我们吗？有，我有。同学，请问你是什么乐器？我是声乐的。我知道，因为我有弹过伴奏。我们平台最近得到了一台斯坦威钢琴，请问是来自谁的赞助？全方位的俊龙，全方位的俊雄，全方位的阿龙，全方位的俊哥。哎、欸，你看我表示你不知道。庭轩啊，怎么会有这个 moment 让你这么的尴尬？哎、欸，这个大家都蛮熟的。对啊。一定没有追踪我们 IG， 他一定没有，我忘记了。我猜一个吗？这个吗？全方位的俊雄，俊龙，对不起，国美那在，是不是 A？ 是不是 A？A 个屁啊！哦，到底是什么呢？是 A 啊，是 A 哦，好多期是 A。你今天晚有空吗？有，那一起吃晚餐吧。哦，我好随便。我应该没有自作多情吧？他看起来可以啊。他应该可以吧？那边一起吃饭吗？景轩 ，OK， 我们现在继续去问别人。好吧。有在看我们影片吗 ？Of course， 那请你来到中间的部分。这位看似低调，但是又不是非常低调的同学。你是什么乐器？主修指挥。来一个指挥的动作。你最喜欢自己指挥的哪一个瞬间？要。懵。Oh my god！ 整世界都停止了。最安静的时候。迪士尼视谱系列，请问以下哪一个我们没有开箱过 ？A. 华丽风格迪士尼 ，B. 肖邦风格 ，C. 李斯特风格。哦，有点难呢、欸。我想这个，哎、欸，等一下，我猜是李斯特。他看了一遍，没有，我刚好没看到这一集。为什么你觉得没有李斯特风格的迪士尼？没有，我是觉得迪士尼的东西的话，要么很华丽，要么就是很浪漫。然后这种东西，李斯特太技巧了，不太可能是他。你觉得弹不出来就对了。不是，我是觉得不会散发出迪士尼 girl 的味道。师大学生说，李斯特散发出迪士尼的味道。没有，我没有这个意思，我没有这个意思。好，请问你晚上有空吗？有，可以请你吃饭吗？真的吗？我是讲真的。好啊，太开心。你知道这种感觉就是有点像马里奥过关那种，对，终于全通了这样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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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我刚刚唱前两句，你后面要接下去唱， yeah. 唱。等丁等丁嘛。等丁等丁是什么东西？就是金币嘛。我为什么会跟你组团呢、啊、？OK， 谢谢。我们现在问下一位同学。我们现在一次俘获了两位小鲜肉，谁要先回答？你们两个谁要先回答？好，我来。来哦，来来。好，来。好，江老师，视谱计划里面没有以下哪一本乐谱？天气之子、超级玛丽、精灵宝可梦、交响情人梦。完蛋了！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这个很容易。应该是，等一下，应该是精灵宝可梦吧？是吗？答对了！是吗？今天晚可以吃饭吗？可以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太棒！你有信心吗？非常有。真的假的？你有看我们每一集一遍吗？我有看一点点。你的信心什么？来，你自己讲。来 ，Eric 的粉丝叫做希拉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信心没了，因为你唱希拉的时候破音。啊，不是。哎、欸，他很会猜东西，你很会猜。我有看呐、啊，我有看。你有看这一集吗？这一集是什么？那你有看？你有看什么、啊？那个没关系，我们这个解答呢就在这个影片这一边哈。那你今天晚上有空可以吃饭吗？有空。好，我们就请你吃饭。虽然你根本就不知道什么东西。好了，那我们就待会见。Yeah.
我们现在已经到了鼎泰丰，所以就今天决定跟这几位这个朋友们一起吃，享用鼎泰丰。不要，不要狂点。不要。他每次吃鼎泰丰会爆点，我们看。不要。好的，赶快继续吃啊！好。也是第一次跟大家一起吃饭哦，真的假的？这是频道有史以来唯一一次跟喜欢我们频道的网友一起吃。对啊，20万福利嘛。我自己大学是没有吃过鼎泰丰这个东西。不是，他大学何远？我刚毕业吧。那个你僵尸吃一吃，你就可以走了。你最喜欢他哪一道菜？我觉得应该是小笼包吧。我觉得小笼包经典。我们有需要评论美食的部分吗？会歪掉吗？21折，是20。好，22折。我骗他的，其实我不知道是几折。什么你的爱如隔三秋，然后讲的21、22、20，到底几折啊？这可以机会。21啦。小姐要。小姐好专业，好了，小姐自己 Q 说这笼比较热，要不要开一下它的热气？ Yeah. 然后这个 moment 这样一打开的时候，你就觉得我就是人生要吃一下，就是这个东西，没有吃就是不行。没错，它可以皮超级薄，但是你不会一直夹起来就一直破掉。对，那种一直破掉，你就会觉得，哎，那里面的汤我还要吃吗？这还是汤包吗？这是肉包吧？就是会生气、啊，对。他一直说小笼包21折，几折啊？我们是18到21折，那基本上就是还十，就是基本上是18折。好、哦，对对对，因为我们的是黄金比例18折 ，C。那这个几折？这是20。C， 我刚刚就是这个意思。你刚刚在讲小笼包，刚刚这个意思。没有，请倒带。我觉得小笼包经典。我们有需要评论美食的部分吗？会歪掉吗？21折。我们冬天吃到念了这几年的时间，你们感觉师大是个怎么样的学校呢？对，风靡一下的。要听实话还是要？不用。这我不好说。我的意思是说哈，就是说你方便怎么讲，我怎么听呐、啊？当然是非常棒啊！学、啊。好、哦，我觉得太没有说服力的同学在 more giving me more 哈。我们现在这个剪片师要出道了，好不好？大家支持一下。好，艺名叫 BB， 艺名。哎，讲到出道，我跟你讲，我的新频道。不好意思，不要碰哎、欸。我的新频道。我现在没人要碰我肩膀。不要碰我。我的新频道。好了，我的新频道要开了。没有人在听，在这里啊，在这里。对啦。在这个20万订阅庆祝的同时，一定不要忘记我们背后辛苦的工作人员，真的非常非常感谢工作人员，在这边给他们掌声。那陪伴我们最久、最资深的就是这个续航力很高的冠宇。解释一下说，我们最近有新的两位片师加入我们的新的团队，希望未来有什么样的展望 ？OK， 我们最近呢有新的两位片师加入，我们希望未来有一些什么样的展望呢？对，刚刚是不吃鸡肉。哎、欸，你真的是我遇过那种少数那种真的没梗，你知道吗？怎样啊？不容易啊！不行哦。可以啊，都找到了20万，未来还要走下去。OK，Anyway， 我觉得我们这两位姐妹是非常优秀。我觉得每一次有新的人加入我们，或者是不管怎么样，在跟工作人员就是大家一起努力的时候，都可以学到很多我们自己本来不知道的东西。所以大家可以看到最近的作品有各种不同新的面向。希望大家给我们更多的建议，然后我们会照着你的建议越做越好。然后可以继续支持我们，然后我们会带给大家更多精彩的影片。希望大家喜欢今天影片，喜欢的话记得分享来这里，有任何问题都回答你们。最重要就是订阅我们大开小铃铛。Ready to be mine. We twist the truth to justify, but baby, to